就怎么去区分这个寒热？很简单，你自己判断。首先，你把舌头伸出来，你看你的舌头是红的还是白的？如果你的舌头是白厚的、水滑的这种情况，而且咳出来痰是白色的，这就是寒咳。那么这种就要用热的药，知道吧？所以你用选药的时候，你在清热解毒类的是坚决不能用的，知道吧？你要看它上面写的功能主治是祛风散寒的、止咳的可以。那如果你的舌头伸出来是红的，舌苔是黄厚的，特别舌尖比较红的这种，而且整个人比较燥热、口渴，这种情况的话，你可以用风热感冒的一些药。那还有一种就是百里加黄，这是因为寒咳以后没有治疗好，积的久了以后有点积热，这种也是要祛寒为主的。那么你自己判断的就是你感觉咳得很厉害，你喝点热水啊或者什么以后感觉缓解一点，这就是寒咳。如果你喝了热水以后反而感觉或者说是你吃了什么热东西咳得更厉害了，这就是热咳，就不能用热的，要用凉的药。